此话当真？他真的会信吗？可以是可以，不过……不过什么？但说无妨。你的那位道友虽说可以再次醒来，不过会忘记他最爱的人。这样吗？谢谢。星辰，我突然不知是希望你忘记我，还是不希望。宋道长，你刚醒，先喝些水，莫要说话。我没事，只是宋道长，我不是死了吗？怎么现在有贵人相助，想到了方法可让你们再次醒来，只是会忘掉自己的挚爱之人。幸好我没有挚爱。对了，宋道长，小道长呢？他是不是也醒了？还未醒，但终有一日会的。好，那我们一起等。回首半杯痛，在酒少年觅新风。星辰，小星辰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，道长，道长，你一定不记得面前这人了吧？我跟你说，这是你生前好友，叫宋。我怎么会不记得呢？你，阿金，他，子琛，我怎么会忘了你们两个？啊，你没有忘记宋道长？怎么会？家四起山手可自兰州，念无笔画老心头，三缄口杨花泡一宿，不肯共白首。转眼间便是数十年，几人再次回到义庄，这里有太多不好的回忆，一时间三人都不知道该说些什么。小姑娘啊，要不要买豆瓶糖啊？不用了，谢谢。阿金，以前你不是很喜欢吃糖吗？我今天不太想吃。是因为没人跟你抢吗？哼，阿金那个小瞎子每天都来偷我糖吃，把他们都吃完了，让我忍不住啊，就想到了从前。嘿嘿，道长，今晚烧上我怎么样？那可不行，你一开口我就笑，我一笑剑就不稳了。他是谁？这句话我是否曾与谁说过？道长，这里不好玩，我们回去吧。道长，道长，道长啊，道长，你怎么哭了？阿金，我是否忘记了一个人？道长，你有忘记的人吗？应当是有的。道长，
你忘记的人该不会是薛阳吧？不会的不会的，薛阳那么坏，怎么可能是道长最喜欢的人？不会的。你记得薛阳吗？我薛阳是谁？钟小丽，星辰落谁梦？高楼斜倚，低眉问去我非我。三回首，半杯痛在酒。少年你心迎风，闲来又飞絮，恰似青山瘦。可自兰舟，念无笔画老心头。三缄口，杨花抛衣袖。不堪共白首。